看哪都看哪啊！看下机器。不清楚。别哆嗦行吗？你哆嗦让人看你录的视频的时候浑身难受。在这里，过来。看这底下，这底下现在是没刀的，看一下。看这里。过来。看这里啊，能拍清楚吗？你非得用自动聚焦，我就非常的纳闷儿。这个颜色。哎，过来夹，看你老累的慌了，看屏幕。记得我胳膊酸。机器，我自己调好了。于是他过去换刀的时候，你一会儿上那边那个方向去，他过去换刀的时候。对呀，但是只能换一个变频器，坏的几率不大呀，关键是。
给我发回来，要不？不，我给你发个主图过去吧，要不？你先叫着客户，我这边直接给你发个主图过去，行吗？啊，行，好，你把主图上面标签拍清楚，发我微信。拍这吗？快来，过来，我再录一下啊。你转前边那个街，你这前边还有一个吧？过来，拍这里，拍这里。然后我再换把刀，再换提把。你要不要拍吧？拍下机器运动给他。哎，哥哥，啊，我看了，我这弄着，在弄着。哪个地方？啊，对，你打开用记事本可以打开那个程序，你把负的90，把90改成负90，把负90改成90就行了啊。B， 它有个 B， 你一看程序就，对，正的改成负的，负的改成正的。啊，行，我现在这在弄，哥。啊，好。来，兄弟。还这里。哦，你拧啊，你拧起来以后怎么拧？反方向轻移动你看不出来吗？怎么很清楚吗？就。我怎么那么累心呢？怎么？累死我了，让你来给帮个忙，你看你别了，你不知道拍哪，你个子矮。一会儿你发给张莹就行了啊。
你这个看不见了。哎呀，来，别动，别找我啊！别找我。今天你是不是可以下来了？拍机器啊！